委都确诊，现在连民进党立委高嘉瑜快筛也筛出了2条线。高嘉瑜指出呢，这几天喉咙开始有一点症状，而且昨天开始咳嗽了，半夜还咳醒了好几次。今天一早快筛阳性，已经预约到松基筛检站采检。高嘉瑜也录制了影片来说明病情，在过程中他是一度干咳，说不出话来。我是在刚刚快筛阳哦，那其实就是一直像刚刚就是这样子，就是喉咙觉得痒痒的。那我等一下会去做 PCR 确认。那一切症状大概从礼拜5开始，当下就是觉得喉咙痒痒的、痛痛的，然后有一点想咳嗽这样子，但是好像也除此之外没有其他的状况。那快筛也是阴性，到昨天还是持续就是类似的状况，那只是严重一点。然后快筛也是阴性，到晚上的时候就有咳嗽好几次醒来。然后因为大家都说这个症状好像咳嗽会咳出肺来呀，吞口水像吞刀一样啊，但是我好像还没有到这么严重。那今天早上起床的时候就是觉得昏昏沉沉，然后觉得有点头痛。然后快筛的时候竟然是阳性哦，我自己也都吓了一跳，想说一切都来得这么突然，这么无声无息哦，不知道何时何地就已经接触到病毒，然后染疫了。那等一下再去做进一步的 PCR 来确认哦。很多人在问说，刚好柯文哲市长也是快筛阳，那我也今天快筛阳哦，是不是我们2个之间最近有什么接触哦？那我要告诉大家，我们已经好几个月没有见面，所以人不是我杀的，凶手也不是我。